我儿子就咳嗽1天就变成重症肺炎了，就是我确实没想到核包病毒对婴幼儿的攻击竟然这么强。然后今天完整的讲一下我儿子感染核包病毒的全过程。就首先，这个核包病毒它全称叫做呼吸道核包病毒，是一种很久之前就存在的病毒。就为什么突然感觉最近感染这么多，主要还是口罩这几年大家都不敢出门，然后减少了感染的机会，抵抗力也下降了。然后自从放开之后，集中感染情况就变多了。传染的方式有很多种，我们都不知道它是怎么被传染上的。然后大人或者大一点的儿童感染上其实还好，就和普通感冒差不多。关键就是婴幼儿，就年龄越小症状越严重，特别是新生儿更要注意啊。就我儿子刚开始就发烧，然后38度多，就给吃了退烧药，但是他状态一直都很好，就是有点流鼻涕，然后夜里他有鼻涕堵着嘛，他就睡觉不舒服，然后到了第2天就开始咳嗽。之前他感染诺如还有新冠的时候都没咳嗽，正好那几天我经常刷到那个小孩因为感染病毒住院的视频，我就确实有点害怕了啊。然后当天下午我就赶紧带他去医院检查啊，当时医生说是有点轻度肺炎啊，先给开2次雾化看看效果，让第2天再过来复查。然后晚上因为咳嗽加上他鼻涕堵着，我儿子他就一直睡不踏实，然后第2天上午就喘气的频率明显变快了，然后嗓子里还带有一点就喘气的那个声音。接着我们就带去医院复查，医生检查就是说肺炎明显加重，出现了喘息的情况，初步判断说是重症肺炎，需要住院。就我们头一次遇到这种情况，也没有经验，就怎么也想不到怎么咳嗽1天就变成重症肺炎了呢？而且还要住院，就是毫无准备就直接办理住院手续了。但是住院呢没有床位病房住满了就各种感染病毒的宝宝就那时候我儿子就喘气的声音很大了，就是感觉就是很努力的在那呼吸。然后医生就临时安排在他的那个办公室给带上了氧气面罩还有监护仪当时就是血氧只有90左右，心跳也很快，然后就赶紧上打点滴，然后抽血核酸，就各种检查。等到下午终于有空床了，我们就赶紧办住院手续住进去，还带着拍了胸片，最后检查结果就显示感染核包病毒引起的重症肺炎幸亏住院及时，要不然真不知道后面会发生什么情况。然后这次经历确实也给我们下够呛，特别是家里有小宝宝的，出现什么症状一定要及时检查，千万不要耽误。